生气，你才会安尼讲啊？什么？对，你跳了。你就是日。少掉唔通拖哦，口罩可以。这根本绝对不可能答应。眼神暗示。我想什么？我尴尬。尴尬啥会？人物爸爸。我不应该叫人物爸爸。好，今嘛，我的停。是我的错吗？不应该出声音。是啊。我是无辜的。人是不是你杀的？不是我，快承认吧！真的不是我，到底是谁？原来是你啊！以上对白纯属小编乱填空，不代表本剧立场。